多难想象，这样的高国辉在8个月前正面对的是很有可能断送职业生涯的脊椎滑脱手术。哦，对了，影片是中英双语版本，电脑版请点右下角齿轮按钮，手机版请点右上方开启 CC 字幕哦。脊椎也需要做水土保持吗？谈人体土石流，脊椎滑脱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厚道大师。时间回到2014年的下半季，当时义大犀牛和中信兄弟为了争夺剩下一张台湾大赛的门票，正打得如火如荼。尤其是义大犀牛队的棒球情人高国辉，更是手感发烫。在9月11号到9月14号连续4场比赛中，共击出5支全垒打，创下义大犀牛队史连续场次开轰纪录。最后更是只在打下半季的情况下，就击出19发全垒打，夺下当年度的全垒打王。隔年球季更是一举打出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39轰。觉得这听起来没什么吗？你要知道，这已经是中职单季最多全垒打的个人纪录。多难想象，这样的高国辉在8个月前正面对的是很有可能断送职业生涯的脊椎滑脱手术。顾名思义，就是某节脊椎向前位移，而脱离了它原本的位置。一般来说，在进展到最后的滑脱前，都会有一连续的进程。一开始可能只是因为腰部重复性的动作而造成椎弓峡部的压力反应，像是反复性的微小创伤、骨头内水肿等情形。这时候如果没有适当的处理，就很有可能产生椎弓的压力性骨折，医学上称之为椎弓解离 （spondylolysis）。如果脊椎的两侧都产生椎弓解离，椎体就容易向前滑动而脱离原本的位置，这个时候就称为椎弓滑脱 （spondylolisthesis）。刚才你们一定想说，这三小蛙哥，我大学的时候也是很受不了这几个英文单字。那什么情况容易造成脊椎滑脱呢？急性的脊椎滑脱通常都是因为一个特定的动作而造成，那就是重复性的凹背加上旋转。这个动作对关节的压力非常大，像是体操、举重、排球、网球、棒球选手等等，都是好发的高危险群。以棒球项目为例，投手在挥臂期时就会呈现一个凹背加旋转的动作，打者的话只是在挥棒的过程中也会出现这样的姿势。你可能会问说，脊椎滑脱很严重吗？会有什么症状啊？因为结构的关系，相较于其他节脊椎，腰椎第5节特别容易产生滑脱。从 X 光上则是可以看到类似小狗带项圈的模样。比较残忍的说法，也有可能是小狗脖子断掉之类的。脊椎滑脱最代表的症状就是疼痛，特别是在刚刚所提到的凹背加上旋转的动作时最为明显。而这样的疼痛可能会沿着屁股传到大腿后侧，更别说滑脱也有可能造成椎管狭窄，而使神经根受到压迫。如此一来，就会产生包括下肢麻痛、无力等症状。如果再更严重一点，会连走路都有困难，甚至是下体感觉异常、大小便失禁等症状。这个时候就必须立即开刀，否则可能会导致永久性的瘫痪，或是大小便控制受损等不可逆的伤害。所以你说脊椎滑脱很严重吗？会失禁欸，当然很严重。其实较轻微的脊椎滑脱并不建议开刀，大部分只要先暂停高强度的活动，并搭配保守治疗，其实都有不错的效果。但如果保守治疗超过6个月都没有好转，甚至有恶化的情况，才会考虑开刀这条路。如果是有在关注国辉的球迷，可能会知道，早在2013年7月才刚从美国返台的高国辉就已经被确诊为脊椎滑脱，但当时国辉选择先接受保守治疗，但经过6个月后还是不见成效，就在隔年1月决定动刀。那平常可以做些什么训练来避免悲剧发生嘞？急性的脊椎滑脱通常是因为某次剧烈的凹背加上旋转所产生，而慢性的脊椎滑脱就很有可能是因为你的核心肌群不够稳定，或是腰大肌过于紧绷，造成腰椎前凸的情形，进而使得关节间的压力变大。如果你的运动项目又是时常需要做出凹背加上旋转的动作时，长期在高压下的关节就很有可能因为承受不住而爆掉。你也可以侧面照照镜子，检查看看自己的腰部是不是也有很明显的 C 型曲线。如果有的话，代表你有可能也是脊椎滑脱的高危险群之一哦。所以预防脊椎滑脱最重要的概念就是解决腰椎前凸的问题，还有稳定我们的脊椎。我们主要可以从2个面向下手，一个是伸展紧绷的肌肉，像是腰大肌、下背肌群，还有大腿后侧肌群等等；
另一个就是强化核心稳定以及臀部肌群的运用。这些肌群除了可以稳定我们的脊椎，还可以强化下肢与脊椎间的连结。建议可以使用渐进式的训练计划来执行，先学会如何启动核心稳定肌群后，再带入各种训练动作中，最后再应用于专项运动上。肌肉柔软度与核心稳定的作用，一直以来都是运动治疗中两个非常重要的概念。除了可以稳定脊椎、避免伤害以外，还可以提供人体顺畅的力量传导。如果觉得光是听我用讲的实在太难懂，没关系，我们之后还会再做一集核心训练的入门影片。不过基本上只要是自费的物理治疗诊所，应该都会有非常完善的训练计划。有需要的朋友也可以直接去诊所寻求协助哦。好，今天到这边了，喜欢这部影片记得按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把影片分享给。好了，你觉得他的运动很危险，你就都传给他，好不好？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们想听的主题，想知道更多即时资讯，欢迎到我的 FB 粉丝专页观看。我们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发布影片，只要开启小铃铛按钮就不会错过喽。我是达斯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